不需要把那些很复杂的精工的东西，但是也可以做得像就是精工做出来的一样的感觉。然后呢，这就是他们怎么讲？我觉得原始部落做出来的那个质感，就是为什么一般的曼谷的工厂，或者是说一般的所有精工，他们做不出来，就是因为这样。因为我觉得他们的做法就比较特别。